朋友们，大家好！现在又来赶海来了，看看今天的海浪有多大吧。今天海边浪特别大，而且有点冷，海风比较大，所以把一些花蚬子还有蛏子直接就冲在这个沙滩上了。今天的海应该是比较好赶的。这哪叫赶海呀？这叫捡海，就是在捡呐。这是台风刮上来的，可不是每天都有这样的机会。每个人都是收获的大桶小桶，都来捡。来的人今天都是很有运气，是蛏子，沙滩上拍的都是蛏子，这蛏子都刮上来了，估计以后再想捡蛏子没有了，都拍死在岸上了。装不了了，一个浪每个浪打来都有蚬子上来，去找袋子吧。把大桶拿来吧，会有个大桶吗？能放，能给大桶拿来。好了。活的啊。给你，看这小碰子。还去捡吗你？给这小苗子拿出来，放这里了。看，两大箱子，这边还有一小桶。收获。今天晚上就吃辣炒花蚬子嘞。今天晚上吃一个辣炒花蚬。